战义阳立即坐正了身子，说道：“我是不后悔，大哥，没什么事了，我自己想办法。”战义阳想起了自己拒绝奶奶安排的康庄大道，怕兄弟们笑话他，也怕奶奶说他，决定了不再向大哥求助，自己想办法走下去。等你找到那个女孩子了，就把东西还给她。你这样做只会败坏别人对你的好感，用真诚、用真心去感动她，那样你们才会有未来，才会幸福。战印以过来人的身份给堂弟传授经验。战义阳应着：“大哥，我知道的了，下次他再来找我，我就把他的东西还给他。大哥，你们现在就回市区了吗？我听到汽车的声响。在回市区的路上。那我不打扰大哥了，我也回公司休息休息。下午要开2场会议，注意休息，身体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”战义阳笑着：“大哥，我会的。”兄弟俩结束了通话后，海彤问丈夫：“老四怎么了？”他喜欢的女孩子来了管城，去找了他，但又离开了。他没追上，想知道人家的落脚处，自己又没本事找到，便想让苏少主帮忙。这种小事情，苏少主才懒得理他。当人家苏少主是开婚姻介绍所的吗？专门帮他们找老婆。他和海彤的感情有矛盾时，都没有动用过苏少主的人脉呢。只有生意上的事或者其他难办的事，才会求助到苏少主那里去。像打听女孩子下落这种小事情，让苏少主帮忙，如同杀鸡用了牛刀一样。苏少主动用人脉找女孩子的下落，只找过程沁，那是他的命定之女。苏南也不想浪费人脉去帮他找人。你和小军不是和杜小姐成了朋友吗？老四不要杜小姐，你们俩对老四有点意见吧？苏南疼老婆，他不会做让他老婆不爽的事情。海彤说道：“我也不是对老四有意见，感情的事是没有办法勉强的，只能说老四和雨萌有缘无分了。不过老四选择了那个不知名的女孩子，想知道人家的下落，让他自己去找呗，那是他自己的选择，又不是我们让他选的。感情的事，外人也帮不上忙，都是靠自己。哪怕怀疑杜雨萌就是老四爱上的那个不知名的女孩子，没有证据，海彤暂时不会把两者看成一人，万一不是呢？就算是他们打定主意看戏的，他也不会多嘴。奶奶和战印都不吭声呢，他一个当大嫂的吭什么声？就是让他自己去打听。老太太接过话来，她说道：“我那么多的孙子，只要是我给他们选的妻子人选，哪一个不是老老实实的去按部就班的追妻？他们不幸福吗？彤彤，你和阿印现在是出了名的幸福夫妻。逸晨和云初感情不好吗？浩宇和乔涵难道就差？不说你们这几个，就是老六，我跑那么远才给他选好了欧阳雅，他也不嫌欧阳雅嘴挑，不嫌他远，他不顾快要过年了，千里迢迢的也要跑过去追妻。就是老四不听话，他喜欢走弯路，就让他走18弯的弯路，弯到他怀疑人生，呵呵。老太太后面的话明显就是幸灾乐祸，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呀。那么多的孙子都听话，偶尔有一个不听话的，呵呵，挺有趣的。战印和海彤对视一眼，战印悄悄地握住了老婆的手，心里庆幸自己当初最后还是妥协了，听从奶奶的安排娶了海彤，否则还不知道奶奶怎么整他，让他最后追妻火葬场呢。奶奶趁着车上除了司机就祖孙3人，海彤求证似的问道：“老四喜欢的那个女孩子就是奶奶选中的杜小姐吗？”老太太笑眯眯的：“你们俩猜到了还问什么？不过别说出去，就是老四笨一点，我反复说以后不要后悔。追妻火葬场时不要向我们求助，他都没有听出来，活该他要走弯路。”海彤笑道：“那是我都没有想到，是战印想到的，他跟我一分析，我就觉得好有道理。还是阿印聪明，最懂奶奶了。”老太太夸了长孙一句：“但是杜小姐怎么会是老四喜欢的那个女孩子呢？”
听老四的描述，他们性格都不一样。老四喜欢的那个女孩子听着就是性子张扬的，而且身手很好。杜小姐完完全全是大家闺秀，哪怕性子也说得上直率，跟张扬张狂都不沾边的。老太太笑道，人家师傅厉害，他不就厉害？你以为奶奶跑那么多方给他们找老婆都是乱找的吗？既是适合他们性格的，也是能让我们战氏家族的人脉、地位、势力达到顶峰的。当然打铁还要自身够硬，我们家的孩子首先就要培养好。没本事的话，有那么多厉害的亲戚反而是坏事，他们随便出手都能把你拥有的一切拿过去。有本事才能护住自己家族的一切。豪门联姻有好有坏，好的一面就是能为双方带来好处，结盟行商，势力也大一点。不好的一面就是弱势有一方弱了，没有能力守住祖宗产业时，往往是身边的人最快动刀，把你的祖宗产业瓜分了。商人重利，这是不变的。还好你们兄弟几个都是爷爷奶奶一手培养出来的，就是老九年纪还小，不过有你们8个优秀的哥哥在，老九再差也差不到哪里去。他将来若是实在没有本事，你们8个当哥哥的，一人拉他一把，他就是烂泥也都被你们扶上墙了。下一代奶奶可能就没有精力培养了彤彤肚里这个，奶奶估计还能教养上几年，后面那些奶奶就没有精力，也没有那么长的命去培养。阿印、彤彤，你们是当大哥大嫂的，下一代以及下下代，你们夫妻俩好好培养。还有咱们战家男人娶妻主要娶贤这一点，也不要破坏了，贤妻一个旺3代。战印和海童都表情严肃，战印认真的道：奶奶，我们知道的。奶奶，你能够长命100岁的老神医过来了，让他老人家帮你把脉，若有什么不足之处，请他老人家开点药给你调养调养。他们跟奶奶的感情最好，哪怕知道人老了必有一死，可是一想到奶奶会离开他们，战印心里就有点慌。爷爷的去世，他们就难过了很久，就是现在兄弟们聚在一起，若是聊起爷爷，他们都会忍不住红了眼睛。老太太说道，奶奶现在没什么事，我们的家庭医生隔段时间就过来帮我检查，上次程医生过来也帮我把过脉，没什么事，奶奶很注意养生的，反正奶奶还能帮你们带带孩子，你们俩只管给奶奶生曾孙女就行。没有抱到曾孙女，没有带到我曾孙女上小学，我都不甘心就这样去见你爷爷呢。你爷爷没有福气看到曾孙女，我得代替你爷爷多看几年，这样去跟你爷爷见面了，就可以跟他说说曾孙女的可爱。海童笑，奶奶为了让您老人家抱到曾孙女，不用去演热军老夫人，我和战印会努力的，也不着急，肚里这个明年才会出生，然后等老大有3、4岁了，你们再要个2胎，就生2胎可以了，不用生太多，哪怕咱们家养得起，也有保姆，但是怀孕却是别人替代不了的，生得太多，女人的身体受损厉害。彤彤还有自己的生意要打理，咱们战家内宅之事以后也要你打理，身体最重要，所以生2胎就好。老太太喜欢儿孙满堂，但首要的还是孙媳妇们的身体健康，不想孙媳妇们为了拼个女儿生上3、4胎的，儿媳妇们年轻时追生到3胎，她就不建议他们再生下去，一是怕生的，又是带把的，二也是心疼儿媳妇们的身体。2个孩子刚刚好，一个还是太孤单了点，要是我能像穆情那般好命，1胎生2宝，儿女双全，多好呀。老太太笑道，龙凤胎几率不大的，双胞胎也有遗传因素，你娘家那边没有人生双胞胎，你们生双胞胎的几率就很小，除非人工干预做试管，自己能够自然怀孕就不要去做试管，做试管女人是很受罪的，若是去做试管的话，她小儿媳妇怀老90就可以去做试管生个女儿的，她不赞成，觉得那样小儿媳妇很受罪。
他让儿子儿媳们顺其自然，命里有的总会来，命里没有的，你就算拥有了，也会突然间失去。不曾拥有只会遗憾，曾经拥有过却又失去了，那就是痛苦。奶奶放心，我们不会去做试管的。战印低沉地道，他才舍不得让海彤去受罪。婚后1年，海彤还没有怀孕时，他都没有想过去做试管。现在海彤能自然怀孕，他们更不会去做试管。儿女都一样，都是他们夫妻俩的爱情结晶，生命的延续。奶奶就放心了。老太太优雅地打了个呵欠，对2个小辈说道：“奶奶睡会儿，习惯了午休，到点了，不睡上片刻就觉得很难受。到了商家再叫醒我。彤彤，你也休息休息。”海彤应着：“我还不困，奶奶，睡会儿，到了我们叫醒你。现在我姐应该有点时间，我跟我姐说说找到了钟爷的事。”老太太闭上眼睛，梦周公去。海彤将微信的声音调到最低，才给姐姐发信息，告诉姐姐找到了钟爷，应该说是钟爷来找他们了。发了信息后，还补上一句，说老太太在车上休息，他们就这样发信息聊聊可以了，别打电话，免得吵到了老太太。海玲收到信息后，立即回复问妹妹：“钟爷这么多年躲在哪里了？确定是外婆的助理了吗？会不会是假冒的？”海彤告诉姐姐，钟爷是被老神医等人救了，这么多年来一直都跟着老神医他们生活，隐姓埋名，身体也有点问题。他也在找他们的母亲和大姨，也是最近才确定了大姨的身份，他便找了过来与大姨相认了。大姨虽说有很多事情不记得了，不过对于钟爷还是有点印象的，况且人是老神医陪着过来的，不相信钟爷也要相信老神医，想来人是真的，不会是假冒的。海玲放心了。海彤还告诉姐姐，等晚上姐姐有空了，大姨会打电话给姐姐细说这件事，应该会让姐姐透露点消息给凤晴，试探一下凤晴是否真的站在公正的一面。海玲便只能等着晚上有空了再和大姨联系了。她现在也是真的很忙，都没有时间给儿子打电话呢。每次儿子跟她视频聊天都没有说上几分钟，她就要结束视频，小家伙明显不爽。好在也懂事，不会哭闹。海玲觉得有点对不起儿子，那么小的孩子就扔在家里让妹妹照顾，她孤身一人去了江城。这一待还要待很长时间，好在快到过年了。他看了一下着急的订单交货日期以及生产的进度，在腊月23、24就可以交货了。交完货，结算工资以及奖金发放给工人，就放年假了。年后初10再开工吧，这样他也有10几天的时间陪着儿子。不过他在管城的饭店就没有年假了，过年期间会更忙，只有早餐店可以休息几天。饭店的生意也很好，没有他坐镇，也没有出过差池。每个月的账他也看过，打算年后在江城这边也开一家饭店。他的饭店服务的对象主要是打工一族，消费不贵，饭菜做得好吃的话不愁生意的。他甚至开始看店铺了。回管城后跟妹妹商量商量，看看妹妹怎么说。海玲觉得是可以的，她以后大概是常驻江城的了，能在江城混得开自然是好。若是以后她真的接管了凤氏家族，江城就会变成她的家了。她要把洋洋转过来上学，不过现在事情未定，先不想那么长远的事。凤氏家族的家主之位是传女不传子的，她若坐上了家主之位，为了传承还得生个女儿，女儿要姓凤，等于是让陆东明当上门女婿。生的孩子若是儿子，可以随陆东明姓，女儿就不能。也不知道陆东明会不会答应。所以啊，这些都是以后的事。他眼前要想的是怎么让自己的公司做好做大，再投资一下其他行业，多赚点钱，在江城商界占一席之位。
总不能老是依赖着乔涵的，自己强才是真的强。姐妹俩没有再发信息后，海彤也靠着丈夫浅眠。那边的海玲将手机放在床头柜上，她再重新躺下。在她的办公室里，为了能休息好，她间隔了一个小房间，往里摆放了一张1.2米宽的床，一个小衣柜，还有小床头柜。小房间最里面又间隔成为洗手间，这样她便有了一间休息室。中午可以在办公室里休息休息。休息了20分钟，闹钟响了。海玲很快便被铃声吵醒，她还躺在床上，不太想动，赖在床上也就2分钟吧，她就逼着自己坐了起来。现在她是理解儿子早上不肯起床了，睡得香甜时真的不想起来，想继续睡下去，但她现在不能睡个天昏地暗，她要工作，约了段总下午2点10分在丰泽大酒店见面的。起来后，海玲简单的洗了洗脸，然后补了妆，又重新梳理一下头发，对着镜子看着镜中的自己，确定自己的状态很佳，她才拿着手机走出了休息室。她的手机响了，是陆东明的来电。海玲不急着听，她先去端起自己的咖啡杯，去了茶水间，才接听陆东明的电话。东明，海玲，你午休起来了吧？陆东明温沉的声音传来。海玲听着他的声音，感到心里特别的踏实，被一个人放在心尖上，被宠着关心着的感觉真好。刚起来准备喝杯咖啡，去车间走一圈，就要去丰泽大酒店了，我约了段总在那里谈生意。你不是该在午休吗？海玲反问着陆东明。他跟他不一样，他自己的公司生意好，一切都稳定，培养出给力的管理团队，就算他不回公司，也不会影响公司的运作。他还在陆氏集团上班时，留意过他的上班时间，早上他一般是9点左右到公司，下午则是2点，有时候还不回公司，离开公司的时间也不固定。反正他现在就是比他轻松很多。他来了江城还处于初级阶段，很忙，天天见客户谈生意，虽说是腊月了，他得谈好明年的生意啊。这样一开年，工人们就有班可上，最少也得谈好明年上半年的生意。陆东明也知道他忙，轻易不会打扰他，联系他都是选择在午饭后、下班上前之前或者深夜，知道他这些时候会有点时间接电话。陆东明只恨自己行动不便，不能跑到江城帮他，想去江城陪伴他，都还要保镖送着他去，去到了还有可能会拖累海玲，所以他只能压抑着相思之苦，老老实实的待在管城，等着他放假归来。有时候想得甚了，怕自己会生出怨来，陆东明就自我安慰开导，海玲连柚子都放在妹妹家里，平时也没有时间打电话，更不要说她了。我中午就睡半个小时可以了，已经睡够了半个小时，这个点我想你是起来的了，趁你还没有正式上班打电话给你。我喝了咖啡就开工了。怎么啦？海玲软声问着。想我了？陆东明深情的道，想你，每天每时每刻都在想你，想你想得发疯。电话里传来海玲的笑声，听着她的笑声，陆东明觉得他下午的工作效率都能提升一个档次。你才回去没多久呀？我恨不得每天24个小时和你在一起，已经很久了，好不好？一日不见，只隔3秋。你算算我们隔了多少个秋？海玲笑道，隔了10几20个秋了。不就是我想你，真的好想你。我也想你的。我们公司在年25左右正式放年假，正月初10才开工，可以休息10几天。东明，海玲请求着，我不在家的时候，你偶尔去我家里看看。年前帮我请人打扫了一下卫生，出太阳的时候洗洗床上用品，晒晒被子，这样我过年回去就轻松了。请家政的钱我给。陆东明说道，不用你说，
我也会去看的，不用请家政了，我安排几个人过去就行。海童应该也会过去看看的，放心吧。江城还下雪吗？现在没有下，不过始终是冷，比管城冷多了。管城很快又是晴天了。对了，梁姨不是在你家里吗？陆东明问道。海玲说道，梁姨前几天打电话给我，她要请假回老家，说她老母亲摔了一跤，卧床不起，需要人照顾，其他人也都有事，感觉会传染一样。梁姨家里有事，需要她请假回家，他们家里也有事情，但凡有2个人留在别墅里，我都不用操心这些。她是低价从妹夫那里买了一栋别墅，妹妹也往她家里塞了几个人，定时帮她打理别墅，但她的生活习惯并没有改变多少，家里的家私家电以及各种摆设，大多数是亲朋戚友送。她买完了别墅后，只有生意上的周转资金，她就和刚离婚后一样，生活上较为节俭。反正她还和普通人一样，临近过年了就要搞家里的卫生，洗洗床上用品，晒晒被子。海玲不觉得自己算有钱人，她还得很努力的去挣钱。她目前拥有的都是妹妹嫁入战家当大少奶奶了，她这个战大少奶奶的亲姐姐得到的好处，算是一人得道鸡犬升天。如果没有妹妹嫁入豪门，她现在估计还在社会底层挣扎呢，穷过困难过，就算身份变了，她都不会耻奢，还真是像传染了一样呀。海玲不在家，洋洋又住在海童那边，安排给海玲的佣人，家里有事要请假，海玲不会不同意。佣人们请假也是毫无压力，因为主人不在家，别墅又没有人能搬走，况且这里是高级别墅区，安全级别很高的，知道这是战家大少奶奶亲姐姐的住处，那些谢小也不敢跑来这里撒野。洋洋好像下周2就开始放寒假了，等他放假，我又带他过去，然后等你放年假了，我们再一起回管城过年。我过去了，咱们去看看房子吧。你以后是要在江城发展的了，咱们就买栋房子，这样我们过去了就不用去住酒店。海玲说道，不着急买房吧，等我稳定了再说，我现在也拿不出那么多钱，要是供一套房的话还可以，但陆东明应该不喜欢住套房，洋洋还小，住套房的话，洋洋跑来跑去，容易被楼上楼下投诉。他还没有离婚时，就经常会被楼下的住户投诉，每次被投诉了，周红林就会说他，叫他看好洋洋，不要洋洋弄出那么大的动静。小孩子不懂事，你想让他一点动静都没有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就是大人做事也会发出声响，例如要包饺子时，剁馅就会很吵，或者穿双高跟鞋走几步路，楼下的人也会觉得吵。在买下战印那套别墅之前，母子俩租房住就好了一点。洋洋已经上幼儿园，放学后这里去那里去，晚上回家就洗澡睡觉，不会怎么影响到别人。陆东明住惯了大别墅的人，他说买房肯定不会买套房，而是买别墅的。他现在实在没有余钱买别墅了，公司刚成立不久，就算谈到了不少生意，但是货款还没有收到的，还需要砸钱进来保证着公司的正常运转。他占着股，不可能一点钱都不投进来。他在管城又是刚买的别墅，暂时是没有买新房子的打算。陆东明说道，不用你出钱，我买，以后咱们结了婚就是一家人，房子就是我们在江城的落脚处。他们俩年前领不到证，年后也会领证的，领了证就是夫妻了。他和洋洋过来，自然不想住酒店，就要住自己的房子，一家3口幸幸福福的。陆东明仅是想着就觉得心情很爽，既然是我们的家，当然要你喜欢才行。海玲沉默了片刻后说道，洋洋放寒假就去 A 市跟龙婷玩，买房子的事可以年后再说，现在离过年就1个月了，看房子也要看到合适的，时间上就很紧张。
洋洋要去 A 市呀，我以为他放寒假会迫不及待地过来找你呢。陆东明笑道，那小子顾着玩，连妈妈都不想了。海玲也笑，江城太冷，他过来玩2天。看到雪慧觉得很新鲜，真让他在这里生活一段时间，他就会觉得冷的了，天天待在家里，他又无聊。3、4岁大的孩子让他天天待在屋里头，他是待不住的。出去玩又冷，洋洋便不想过来了。我也不想他过来，他过来就算有你帮我看着他，我还是得分心，不能专心做事。年底我也很忙。陆东明嗯着，那我把公司里的事情安排好就过去。洋洋去找他的朋友玩，正好咱俩可以过2人世界。海玲脸上染上几分红云，当然陆东明看不见。不是说等我放年假回去吗？你不用过来的。我真的很忙，你公司里也忙。你要是过来了，我顶多就是能和你一起吃饭，深夜才归的。公司刚成立不久，又有凤氏集团这个劲敌盯着，时刻打压他压力大得很。陆东明说道，我不用你陪，你公司的事，我可以帮忙，你出去谈生意，我就帮你坐镇公司。不，我也投资了，这也算是我的公司之一。海玲笑，行，你想过来就过来吧，不过你得答应我，过来了也要坚持做复健。那肯定的，我巴不得我现在就能恢复正常呢，那样咱们领了证就可以办婚礼。他们会先领证，不会太快举办婚礼，等他能像正常人那样走路了，他们再办婚礼。那周末见。好，周末见。陆东明恋恋不舍的道，你先上班，我也去做事了，不占用你的时间。不过你要注意身体，身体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钱是挣不完的，公司的稳定也不是1天就可以，需要花点时间和心血。陆东明怕海玲过于着急，就会累着他。海玲嗯着，我知道的，我会注意身体。你也是，那先这样，晚上有空再聊。结束通话后，陆东明还舍不得放下手机，看着手机笑，其实是想到了他和海玲很快就能结为夫妻。江城的家要买大一点，这样住着舒服。等到海玲接管了凤家，就算要搬进凤家大宅生活，他置办的小家，时不时就去住上几天，过几天安静的日子。有个问题，陆东明忽然想到了，就是海玲若真的接管凤氏，成为凤家下一任家主，那他就是招婿上门。不过无妨，他早就做好了当上门女婿的准备，就是父母那里也有他做工作。想来父母也不会再拦着的，他有兄弟4个，就算他当了上门女婿，还有3个哥哥陪在父母身边呢。再说了，他只是当上门女婿，又不是卖身，他依旧可以对自己的父母尽孝，就如同女人嫁入老公家里一样。上门女婿就是和当儿媳妇的女人角色兑换。老四在想什么？那么好笑？陆大哥的声音响起。陆东明一抬头看到自家大哥，他笑道，大哥，你什么时候过来的？送一位客人去机场，刚回来，路过你公司就进来看看了。很重要的客人，需要他大哥亲自送去机场，必定是重要的客人。陆家大少爷可是接管了陆氏家族的家族事业，是当家人。陆大少爷自顾自地在办公桌前坐下，他和陆东明有几分相像，比陆东明大了10岁，40好几的人，保养得很好，看上去比陆东明还要年轻，又温文儒雅的。陆东明属于粗犷的类型，他虽然也会保养一下，可能因为性格的原因，加上破了相，他保养的就没有大哥那么好。一身西装革履的陆大少也比陆东明更有总裁的风范，别看他儿子都20出头了，依旧迷倒很多女孩子。好在他稳得住，常在河边走，倒是没有弄湿了鞋。妻子也是出自豪门，保养的也好，又儿女双全，儿女都很优秀，不用他操心，小家庭是很幸福美满的。刚刚在笑什么？
陆大哥温和的又问了弟弟一次。陆东明也老实的答道，刚和海玲通了电话，想到很快我们俩就能领结婚证，就忍不住笑。你向他求婚了？陆大哥问道。陆东明说道，求过，就是以前求的时候他没有答应。大哥，我不会委屈他的，我会再次向他求婚，等他回到管城再安排在外面布置好求婚的场地。我要当众向他求婚，让周红林和周家人看看，他们放弃了海玲是他们最大的损失。周红林配不起海玲，陆东明是憋着劲要让周家人后悔的。陆大哥笑道，他们早就后悔了，不过没有后悔药买，是不能委屈他，他有过一段失败的婚姻，心里多少都有阴影，要不是你钟情执着，还因为他变成如今这样子，日久见人心了，他未必肯嫁你的。说实在的，以他现在的条件，他不愁嫁。撇开海玲的那点事业不说，仅说她是战家大少奶奶的亲姐姐，商太太的亲外甥女，就不少人想娶她过门的。海玲心里也清楚，外面那些接近她的男人，基本上都是冲着妹妹和大姨的身份来的，只有陆东明不是。陆东明本身就是豪门少爷，她嫁他那是她高攀了，所以她不用担心陆东明对她有所企图，他对她完完全全是感情，是爱意，是真心实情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陆东明对洋洋特别好，洋洋从一开始的怕他，到如今亲如父子，那是洋洋感受到了陆东明对他的真心。都说了小孩子的心灵很纯净，就算他们不会用语言表达，心里却清楚谁对他们好，谁对他们虚情假意的。带着孩子再婚的女人，既要考虑自己的幸福，也要考虑孩子的感受。洋洋接纳了陆东明，海玲也被陆东明的执着及深情打动了，她决定再赌一回。婚姻本来就是一场赌博，她第一次赌输了，第二次希望能赌赢，她也相信自己能赌赢的。大哥，我知道的，我也舍不得让他受委屈，别人有的他都会有，他有的别人不一定会有。今晚回家就跟爸妈说一声，让爸妈帮我们挑个好日子，我向他求婚后就去民政局领证，婚礼可以迟点再办，等我能像正常人那样走路了就办婚礼。战印夫妻俩还有苏南夫妻俩的婚礼都豪华而轰动，我和海玲的婚礼不说超越他们的，也要与他们持平，才不会委屈海玲。到时候洋洋给我们当花童。陆东明想到他和海玲的婚礼，两眼发光，满是期盼。陆大哥笑道，那是咱们东明的婚礼，可不能输给你两个好哥们的。不用等晚上回去跟爸妈说，等会儿就在家族群里跟爸妈说一声就行。海玲在江城一切顺利吧？需要帮忙的话，让他尽管开口，我们是离得远一点，需要帮助时我们还是能帮到他的。在陆东明出了车祸后，海玲去照顾陆东明，陆家人就开始把海玲看成陆家的儿媳妇了。海玲在江城若是需要帮忙，陆家绝不会袖手旁观的。目前还不需要帮忙，就算遇到了困难，他自己也会想办法解决的。陆东明往后靠在椅子上，说道，看着他一点点变得强大，一点点成长，心情都是不一样的。等我把公司的事安排好了，就去江城在他的公司坐镇，让他可以无后顾之忧。江城的公司本就是我们几家人投资的，我也算是在打理自己的公司。又去江城，陆大哥的笑容敛了起来，他皱眉说道，你现在行动不便，还是不要跑来跑去的好。再说离过年也不远了，海玲过年肯定会回来的，你在管城等着他回来就好。真想帮他，可以帮他照顾洋洋。陆东明反问着大哥，大哥，你和我大嫂热恋时是怎么样的？有没有经常分开不见面？陆大哥默了默后说道，既然你决定了，
大哥也不拦你，这是你和海玲的事，你们俩商量好就行。幼儿园这周就放寒假了吗？陆东明的侄儿女最小的都上小学了，陆大哥都不知道多久没有关注过幼儿园的放假情况。洋洋不去，洋洋说了去 A 市找他的小伙伴们玩，嫌江城太冷，他也不需要我照顾，海童夫妻俩就把他照顾得很好的。若是海童夫妻俩没有时间把洋洋送回悠悠山庄，多的是长辈们抢着带他。战役说他夫妻俩回悠悠山庄不带洋洋，还被他妈说了呢。陆大哥笑了笑，那孩子是讨喜。东明，你和海玲婚后考虑再生个孩子吗？我知道你很喜欢洋洋，亲如父子了，但他毕竟是姓周的，并不是你的亲生子。海玲比你还小几岁的，你们俩领了结婚证，早点将生育问题提上日程。不拘儿女都要生一个你的骨肉，有了孩子充当纽带，你们夫妻俩感情会更好。陆家人接受了海玲，不再嫌弃她是个离婚女人，但是两个人一旦结婚，陆家人还是希望海玲能和陆东明生个孩子。不拘是儿是女，总要生一个是属于陆东明的孩子。洋洋再好，在陆家人的心里，他都是周家的孩子。陆东明不笑了，他严肃地道：生二胎的事得看海玲的意愿，我不会向她提，也不会要求她给我生个孩子。虽说洋洋不是我亲生的，但我待她如亲生，幼养她长大成人的话，想来也不会敬我如父的。再说了，我也不求她回报我什么，这孩子与我有缘，我就是喜欢他。陆大哥叹口气，爸妈就是担心你太爱海玲，不会想着生一个属于你的孩子，他们心里担心着，但又不好在海玲面前透露半点，怕海玲心里不舒服，你们俩又横生截肢的。孩子的事，你还是要和海玲谈一谈的，万一婚后妈忍不住跟海玲提了，海玲心里不舒服，反而影响了你们的感情，还不如婚前就谈一谈孩子的问题。